大家好，我是不二红城，感谢大家的关注和支持，接下来请您欣赏精彩节目。保定老调又称老调梆子，是河北省具有悠久历史的传统戏曲剧种之一，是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。起初为白洋淀周边农村花卉中的俗曲河西调，清道光、咸丰年间以剧戏曲雏形。早期老调行旦以声、静为主，而声、静两行又是分行不分腔，同唱老生调，故称老调。流行的地区比较广，除保定外，在沧州、衡水、石家庄、张家口以及北京、天津和山西部分地区都有它的足迹和影响。老调唱腔质朴激越，叙述性较强，雄浑宽厚，粗犷高亢，给人一种深沉凝重、威严雄壮、气势恢宏的感觉，具有中国北方典型的中长裂鼓、慷慨悲歌的民族特质。保定老调已有约200年的历史，它脱胎于明年间流行于燕赵的传统民歌俗曲河西调，以大戏的姿态出现，上演以老生和黑红净行看为主，的确袍带戏。1884年左右，以生星演员韩大仓、艺名霸周同为代表的前辈艺人，开创了老调的先声。1918年左右，明老生周福才承前启后，励志改革，以调扣、劝君等剧目，把老调艺术推向一个新阶段。代表剧目《潘阳颂》《下河东》《灵童山》《太平城》等。下面，请您欣赏《潘阳颂》选段。